Hello，晚上好。来了，我刚才眯了一会儿，太困了，太困了，太困了，就是困的，太困了。放一个，随便放一个 BGM。等待开始，谢谢依宁的十个大闪。不啊，那还不如先给你们播完，然后早点去睡觉。谢谢彼此抽的15个大闪。那我这段时间困，我也太怪了吧。晚上好，伴奏应该不会太大声吧？四季如春，好像是今天有歌来着，对吧？谢谢不求人的大神，我一会儿要先唱那个，别看我只是一只羊，我要先把这首歌唱掉，我实在无法忍受，就是我没有染头，今天光的原因吧，还是可能我发色越掉越浅，不压轴不行，就是痛苦的歌要先解决掉，光线原因。我先把谁点的？别看我只是一只羊来着，自己站出来。不要等我来捉你。好歌确实是好歌，尊敬，我只能说尊敬。是一首好歌，他在吗？咋不点青藏高原？哈哈，那是不在呀。那我们再等他一会儿。谢谢我不的大神，我不，我偏不。你说染头，你们不知道我最近有多想染头，每一天都在克制自己的染头欲望。我今天排练完，还在想着我要去染头，但是不行，我现在头发断得很厉害。谢谢粉头鱼的奶茶。想去染黑色。谢谢咖喱粥的20个大闪，谢谢齐齐奥的大闪。秃我倒不会秃，但是我的头发会断，就是就最近在断头发，可能营养不太够最近，所以就真的每一天都在克制，我没有一天不想染头发的。免费剪头，对，免费打包。我现在就是，虽然我上面头发还是很多，但是我洗完头能明显看到我上面炸出来的头发，然后底下就是梳了然后会断掉的头发。晚上好，再养。那天理发姐姐还夸我了，夸我的发质好，但是对我来说
还不够，没有换发色，今天怎么都说我换发色？看起来是有点像，看起来有点像金色，为什么今天这个光的原因？没有换，没有换，宝贝们，没有换发色。对，灯光，一切都取决于灯光。你们明天来现场的人看我就知道我是什么颜色。演，明天见。啊，今天还有一首《玲珑塔》，我要把《别看我是只是一只羊》和《玲珑塔》就是放在一起唱，先把这两首唱完，这样我觉得我的心里的石头就落地了。真的绝，真的绝，都是非常好的艺术作品。叫人连连称赞，对，尊重尊重，所以我要先把他们唱掉，就是以示尊重。好啊，请来现场，来吧来吧，抱着我们对于这份作品的爱和尊重，那我们就来吧，我不等了，或者还是等一会儿，毕竟我38分开的46分，我们到50分吧。Hello，Hello，hello， 我们到50分就别看我只是一只羊。玲珑塔，你们自己都有回去听一下，试一下吗？一会儿我们看看，就是玲珑塔，我可以不嘴瓢，就是我嘴瓢几次啊？为什么优糖以前还有这种戏份？还真有。哦，是谁？优糖还有这种传统？是谁？是谁？好奇了。哦，退了，sorry，不好意思，告辞。一会儿就看看玲珑塔哦。玲珑塔最主要的就是后面那一段，就开始数玲珑塔的时候。我要尽量做到我不嘴瓢，其他就，好了，我们来别看我只是一只羊吧，我等不及了，非常没有耐心你们的，听得清吗你们？喜羊羊，美羊羊，懒羊羊，沸羊羊，懒羊羊，软绵绵，红太狼，灰太狼，别看我只是一只羊。绿草因为我变得更香，天空因为我变得柔软，白云因为我变得柔软。别看我只是一只羊，羊儿的聪明难以想象，天在跟心情一样奔放，每天都追赶太阳。有什么难题去牵绊我都不会去欣赏，有什么危险在我面前也不会去慌乱，就算有狼群把我追捕也当作游戏一场，在什么时间都爱开心笑容都会飞翔，就算会摔倒站得起来永远不会沮丧，在所有天气拥有叫人大笑的力量。
只是羊。喜羊羊，美羊羊，懒羊羊，沸羊羊，慢羊羊，软绵绵，红太狼，灰太狼。别看我只是一只羊，绿草因为我变得更香，天空因为我变得更蓝，白云变得更柔软。有什么难题去加班我的心上，有什么危险在我面前也不会去慌乱，有什么也能做游戏一场。在什么时间都爱开心，笑容都会飞翔，就算会摔倒，站得起来，永远不会沮丧。在所有天气拥有叫人大笑的力量，虽然我只是羊，虽然我只是羊。羊美羊羊，懒羊羊，沸羊羊，慢羊羊，软绵绵，红太狼，灰太狼。谢谢施小雅的奶茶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电脑都吓得弹出了一个。解决了一首歌，这个还歌只不过还的竟是这么的开心。还有一首，还有一首长达，而且你知道吗？我那天唱的时候，我才发现这首《玲珑塔》居然有这么长啊！你们这。以后我就不要这样，《玲珑塔》好像有5分多钟，是吗？可以的，挺住。那你不是你点了我就唱的，做一下口部操，为下一首这个恐怖的歌做准备，不是恐怖的歌，说出了心声，朋友们。对，那是另外的价格。不是不是，尊重尊重尊重，我去做个口部操。下一首《玲珑塔》，谁点的？人在吗？哦，在，好。OK， 那你等一下哦。上海这么冷吗？不是很冷，蛮热的。我今天早上出门的时候蛮热的，但我这不是在房间里吗？我们来玲珑塔吧。我不等了，越等越，就是人就是要速战速决。一二三，怎么就这样？不是不是，上海真的太热了，上海天气不像是秋天呢。你看前面一段我不唱，从那个贯口开始。前面大家欣赏一下我们西游乐队老师的声音。这个西游乐队有几个主唱？这前面一段要唱吗？谢谢于心的奶茶。我要欣赏我们老师的声音来了。老三的年刚迈，曾记得那黄河九顿清，黄河500年才清一顿，一共是4500吨。老三，曾家道有8个徒弟，都有法名，
大徒弟名叫青团愣，二徒弟名叫愣团青，三徒弟名叫三三点，四徒弟名叫点三三，五徒弟名叫崩锅霸，六徒弟名叫霸过崩，七徒弟名叫风随化，八徒弟的名叫化随风。教给他们八从一，八仙过海各显其能。老师傅教给他们八从一，八仙过海各显其能。青头儿愣会打磬，愣头儿青会撞钟，三三点儿会吹管，这个点儿三三会捧身，崩锅霸会打鼓，霸锅崩会念经，风随化会扫地，化随风会点灯。老师傅要教他们换一换，换一换，要小交换，这个万不能，万不能。老师傅要教他们换一换，换一换，要想交换，这个万不能，万不能。这个愣头青他打不了那个青头愣的磬，青头愣也撞不了这个愣头青的钟，点儿三三吹不了那个三三点儿的管儿，三三点儿也捧不了这个点儿三三的声。霸咕噜崩他打不了这个崩咕噜霸的鼓，崩咕噜霸也念不了这个霸咕噜崩的经，化随风扫不了这个风随化的地，风随化点不了这个化随风的灯。我一见有了气要打这个徒弟整八名，眼看着八个徒弟要挨打，从门外来了五位云游三，五三人十三位，一心后院数玲珑，玲珑塔一十三层，一去数单层回来双层，谁要是数不上来玲珑塔，谁就算是那大师兄，谁要是数不上来玲珑塔，叫他罚跪到天明。来了，玲珑塔塔玲珑，玲珑宝塔第一层，一张高桌四条腿，一个和尚一本经，一副挠脖一口磬，一个木鱼子一盏灯，一个金莲枕四两，被那风儿一刮响花楞。玲珑塔塔玲珑，接过了二层数三层，三张高桌十二条腿，三个和尚三本经，三副挠脖三口磬，三个木鱼子三盏灯，三个金莲十二两，被那风儿一刮响花楞。玲珑塔塔玲珑，玲珑宝塔第五层，五张高桌二十条腿，五个和尚五本经，五副挠脖五口磬，五个木鱼子五盏灯，五个金铃二十两，被那风儿一刮响花楞。玲珑塔塔玲珑，玲珑宝塔第七层，七张高桌二十八条腿，七个和尚七本经，七副挠脖七口磬，七个木鱼子七盏灯，七个金铃二十八两，被那风儿一刮响花楞。玲珑塔塔玲珑，玲珑宝塔第九层，九张高桌三十六条腿，九个和尚九本经，九副挠脖九口磬，九个木鱼子九盏灯，九个金铃三十六两，被那风儿一刮响花楞。玲珑塔塔玲珑，玲珑宝塔十一层，十一张高桌四十四条腿，十一个和尚十一本经，十一副挠脖十一口磬，十一个木鱼子十一盏灯，十一个金铃四十四两，被那风儿一刮响花楞。玲珑塔塔玲珑，到了尖儿的十三层，十三张高桌五十二条腿，十三个和尚十三本经，十三副挠脖十三口磬，十三个木鱼子十三盏灯，十三个金铃五十二两，被那风儿一刮响花楞。谢谢呀呀呀幺幺八五二一二二的呀么妈娘兔 YAMTO 的大闪，谢谢巴克斯顿的九十九个大闪，谢谢谢谢渔夫的十个大闪，谢谢谢谢叔叔啊玫瑰，没错吧？最后这一段没错字儿吧？哦，这首五分四十四秒的歌，就到这里结束了。现在很想下播静一静。谢谢捕捉老鼠的猫的奶茶，很想下播静一静。感觉你们知道吗？这首歌听多了，你会有，就是你哪怕现在耳边没有在放这首歌，你都会有那个。该叫幻觉还是叫残影的一个东西呢？就你总觉得你耳边有这个噔噔噔噔的
这个声响。先发现我们一点好，别点，你们不会都开始？别呀，点一些正常的歌吧，多好呀。内心不平静啊，内心非常的燥热，现在内心就是平静吗？是平静的吗？这首歌唱完，我觉得你只是听这首歌你觉得平静，你试下唱这首歌，你内心绝对平静不下来，也就是对，满脑子都是玲珑塔塔，玲珑玲珑塔塔，就是到哪儿了？你的唱完了，最精彩的两首歌你都错过了，你错过了。救救我！救救我！救救我！我现在好累。好累啊！我觉得我这场直播好像播完了。真的，歇会儿歇会儿，我们聊会儿天，聊会儿天。歇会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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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真的吗？明天唱给我听。好啊，可以啊，反向输出一下。那我可太期待了啊！今天晚上我们保护好嗓子。嘿嘿，羡慕吧，羡慕吧。确实是很久很久很久没有见。谢谢巴克斯顿的权杖，请点歌。我商量一下这回点的歌。所以这不是在跟你商量吗？是不是对吧？有商有量，我们是一个友好的直播间，我们是一个和谐、友好、快乐、美妙的直播间。Yeah, peace and love， 我们的宗旨是 peace and love。不摇，你摇我。你摇我，怎么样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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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天津有什么有意思的歌？为什么非得是天津？探清水河是什么歌？我求求你们不要点这些。发自内心的人，现在发自内心的，就是说感受到一些崩溃。我不会说天津话。嘉宾是谁点的？下一首歌是嘉宾，你可以 stand by。嘉宾是谁点的呀？嘉宾，嘉宾，我让我看看是男嘉宾还是女嘉宾。Where are you？ 我真的，我唱完前面两首，我真的觉得我今天的直播就是已经有一种我已经播完了的感觉，太快乐了吧！现在就是说一个大快乐。哎，我这两天跟我们出入待的，怎么被他传染了？啊 ，King Kong Kong， 好了。杜杰，我
我现在已经是一个度完结的凡人了。我后面其实还有一首音很高的歌，那个小是谁点的？想加的时候我听听，我听听。不，我现在就是学会了，我要把不好唱的歌都留到前面，都放到前面。想家的时候，就人啊，一定要先把难做的事情做了。想家的时候，听起来是一首。哎呦，这位老师怎么是穿着军装的？我听一下。有没有？就是说，有没有音域稍微靠一点的？这我好像下不去啊。这有其他有女生唱的版本吗？攻略一定有女孩子唱的版本的吧？这是个小朋友啊，不是，这是个姐姐。家乡柳就拉着我的手，想家的时候有泪水。这是一首歌吗？这个我可以，你要听这个版本吗？刚刚那个哥们儿，不是哥们儿，老师，就是他音域比较低，我的音域就是不是哥们儿，我不配，不是哥们儿，老师，我音域不在那里。时代，男女，物种，不是物种，性别隔离，不是物种隔离啊，基本和物种隔离也没有太大差别，就是说人和人的不同，有时候比，好，嘉宾。等一下，重来一次，这首歌太快了。和第七个冬季，今天是星期几，偶尔会想起你，你突如其来的简讯让我措手不及，愣住站在原地。当所有人都替你开心，我却才傻傻清醒，原来早已有人为你定做了嫁衣。重新来一遍，我要调一下伴奏，不好意思，太轻了，我听不到。再来一遍，重来。和第七个冬季，今天是星期几，偶尔会想起你，你突如其来的简讯让我措手不及，愣住站在原地。当所有人都替你开心，我却在傻傻清醒，原来早已有人为你定做了嫁衣。
感谢你特别邀请来见证你的爱情，我时刻提醒自己别逃避，拿着喜帖一步一步走进他精心布置的场地，可惜这是属于你的风景，而我只是嘉宾，我放下所有回忆来成全你的爱情，却始终不愿相信这是命。好久不见的你有点疏离，握手寒暄如此客气，何必要在他的面前刻意隐瞒我的世界有过你。不知不觉钟声响起，你守候在原地等待着他靠近，温柔的他单膝跪地，曾经缓缓靠近你的无名之力。当所有人都替你开心，我却在傻傻清醒，原来我们之间已没有任何关系。感谢你特别邀请来见证你的爱情，我时刻提醒自己别逃避，今天你装扮得格外美丽，这美也曾拥在怀里，可惜这是你和他的婚礼，而我只是嘉宾，我放下所有回忆来成全你的爱情，却始终不愿相信这是命。说好的永远变成了曾经，我试着重新祝福你，请原谅我不体面没出息，选择失陪一下先离席。又不是偶像剧，怎么我演得那么入戏，这不堪入目的剧情。感谢你特别邀请观赏你要的爱情，嘉宾也许是另一种宿命，离开你的自己事到如今还有什么资格关心，毕竟终成眷属的人是你，而我只是嘉宾，我留尽所有回忆来庆祝你的婚礼，却始终没有勇气祝福你。谢谢你送给我最后清醒，把自己还给我自己，至少我还能够成为那个见证你们爱情的嘉宾。谢谢金富雄的十个大神。哭啥呢？哭啥呢？哭啥呢？谢谢飞车的奶茶。你们真不知道，我之前学这首歌的时候，就正好晚上在练嘛。我的天哪，太 emo 了，朋友们，照顾两天心情吗？我的天哪，太 emo 了。我这两天都已经，就是哎呀，得要是在我心情 emo 的时候唱这首歌，就太难过了，太难过了。谢谢胖头鱼的十个大神，但是这两天心情还不错。下一首小是谁点的？又是谁？又是谁？哦，我，
下一首歌，哎，我要多喝点水再唱。听完《玲珑塔》更 emo 吧。下一首是我没有尝试过的风格，有可能会，如果第一遍我唱的不满意，我就唱第二遍，我就咔掉重唱了。是我没有尝试过的一首曲风和路子，下一首的路子比较野。是谁呀？小是谁点的？我记得，好，我不记得，不好意思。是猫的鱼在吗？在吗？我发现有一些人，就是不对，有好多人，就是感觉钱不是钱，就是点完就走，好心疼。是你们太忙了，是我太闲了，每天在这里唱歌。你们都是大忙人，只有我很闲，天天在这里唱歌，也不知道在唱个什么劲，也不知道在唱给谁听。谢谢飞车的奶茶绿茶。谢谢胖头鱼的大闪，你的茶呢？我来过了，你这不是刚进来吗？一看你就是刚进来，没有听到前面的你得不得不得的这些。好，下一首是等一下。不是，你们听了这首就知道我为什么要开嗓了。我走过玉门关外西边山上飘的雪，也走过长城边上萧萧吹过来的风，山河边英雄遁入林间，化成一场雨，天地间一并肩划破了青天。我走过漠北万丈孤雁，长河落日圆，谁听过羌管胡琴悠悠唱不完的歌，知几月自古英雄豪杰，当一人为先，天地间江湖远，途经多少年。若你说江湖是一道魂，天边的云开了一扇门。若你说江湖是一条河，千年的眼望也望不穿。北万丈孤雁，长河落日圆，谁听说羌管胡琴悠悠唱不完的歌，知几月自古英雄豪杰，当一人为先，天地间江湖远，途经多少年。若你说江湖是一道魂，天边的云开了一扇门。若你说江湖是一条河，千年的眼望也望。
高。真的很高。嗯。但是私下练的时候会更好一点，给你唱的时候会有点紧张呢。我有点紧张呢。舞一段，这是另外的价钱。不对，另外的价钱也没有舞。接下来还有，哇，天啊，下一首歌，突然觉得这周的歌也没有什么。下一首歌是 Spy。BEJ48 Spy。Spy 是谁点的？大皮坡，你等等，我找不着。大皮坡，坡。不，等一下，这个属于另一种语种了。这都是哪儿的话了？不会，这是哪儿的话？苗语，大妹，苗语我不会，大妹，你点韩语我都能说，我学过点韩语，你这个。苗语纯粹对我来说是外国话了，另一种语言了，和另一种语言没有差别。换一首吧，你一定可以的，你一定会有普通话的歌的。他的怒话不知道说了什么，可能是在骂人吧。不吵，没有不吵，听不听他在说什么，反正就是韩语的，汪汪汪汪汪，我没听懂。找一首上海话，上海话，说不定可以。上海话好歹是我会的话啊。女孩们，哇，这一听这两个歌手可不就是我能会的歌吗？女孩们，原来你前面都在跟我闹，哼，我就知道。这太可以了，这我都不用听下去我就知道我能唱，可以。女孩们，就这首了。什么彩虹合唱团的？阿妹，我还居然只有 live 版。这他们在唱吗？没机会。真闹公园多损啊，你们自己直接去看不就完了，非要我唱，有歌有舞的不比我唱的精彩。那我唱完我觉得我都可以去，我再学个舞我是不是就可以去代役了？你们是点了哪套公园？我知道我唱的是好听，这不是有歌有舞，这个歌舞的完整性那当然肯定比我单我唱高呀。我唱也是好听的，但人家跳的也好看，对不对？还以为你们点的是 G 呢，那我
那我不太来吧，我们来 spy。这个东西为什么老是这场感情测试完全，打几分如何回答才不算敷衍，若凭直觉说实在，这个歌词怎么不跟上了，是是否我不了解，威士忌的味道太烈，坐在沙发上的你紧闭着双眼，有一个问题一闪而现，你到底是谁，为何铤而走险，无数次矛盾之间，我们都陷入怪圈，看谁先坠入深渊，情人堤坝崩塌只在这一面，爱情的子弹刺入胸膛，击中了心尖，我还当只是纵火为你开拓去狡辩，我目奔谜底揭开一切，期待成为了盲眼，你终于没忍住，还是亮出杀手锏。谢谢大战，谢谢万岁的好来。光线灰暗当初视线，关于你的秘密情报小心翻阅，迫切探索着每个细节，我究竟何时变得如此肤浅，无数次矛盾之间，我们都陷入怪圈，看谁先坠入深渊，情人堤坝崩塌只在这一面，子弹刺入胸膛击中了心尖，我还当只是纵火为你开拓去狡辩，落幕本谜底揭开一切，期待成为了盲眼，你终于没忍住，还是亮出杀手锏。点这首歌的人是不是就是想爱情的子弹刺入胸膛击中了心尖，我还当只是纵火为你开拓去狡辩，落幕般谜底揭开一切，期待成为了盲眼，你终于没忍住，还是亮出杀手锏。我还当只是纵火为你开拓去狡辩，落幕般谜底揭开一切，期待成为了盲眼，你终于没忍住，还是亮出杀手锏。哇，真屌，我这么给，我们只剩最后一首歌了。跳，最后一首是上次没唱成的，上次因为手机没找着，然后没有那个音译。下一首是急救中，想看，你们想看，我不一定想跳。哎，我怕赵老师打我。小杨说，万一被武林大家给我投，如果真能给我投 spy， 那我就跳呀。这是两件事，对不对？
那我自己跳，我是不会冒这个险的，对不对？我想和谁跳？组织安排我和谁跳，我就和谁跳。我自己跳的话，我不跳。下一首是《急救中》，我们听看的。我们跟他的粤语歌，上次没唱成的，这一次，歇一会儿，喝两口水再唱。组织安排我自己跳，要是组织安排我 solo， 那我就 solo， 我就 low。我是一个敬业的偶像，顿顿，我当天真的喝了很多水。我真的这两天喝了很多水，我昨天不是不太舒服吗？然后我就很怕，就是会。很怕会影响嗓子，然后我就喝了巨多的水。而且我跟你们讲我一个独家秘方，就是你们感冒的时候喝这个真的很不错。对，虽然我不知道有没有科学依据，但是来吧，急救中。我是觉得很有用，我每次感冒就想喝这个。
走样，就当被纪念告前，未被写的分送为你好，为我好，梦里再无法感动，心里失去三条送远走，难道这一个手术可以治你这种痛？问我怎么未罢后，或者跟你相拥，无论冬还是暖，明月都在更深情一起送。分隔手术只怕比较被安利到了这首歌，我觉得这首歌还蛮好听的。八错八错，是首八错的歌。嗯，这首歌叫《急救中》。谢谢云哥的奶茶。今天要唱的所有歌就唱完啦，顺便给大家安利一下，陈雨姿的 mini live 应该是在11月19号。Everybody put your hands up。我准备9号去找老师订去。对，就是靠说的呢，我有时候不一定想到会去搜它。好呀好呀，要来要来。我听到我隔壁在唱嘉宾。还歌应该接近尾声了，收尾阶段了，算一算我已经唱了17首歌了，真不错，真好，真开心。还没开始第二轮呢，下一次应该第一轮的所有歌都结束了吧，印象里是。放一首 BGM 太干了，突然没歌。晚上好，太干了。下次应该能唱完。小飞好，我唱都没在唱，他在这里说好听，我的天哪！他这何止是海王星？
你跳过去跳什么？我没看到。对，闭眼吹，比我粉丝还能吹。我确实刚才在唱歌，但我现在没有在唱。有可能是我隔壁，因为我隔壁现在也在唱歌。谢谢云哥的奶茶，谢谢轻松熊的奶茶。你也在隔壁，你也在隔壁，你在哪个隔壁？你在我的隔壁吗？有没有他们房间吗？那是你在唱歌吗？
没我想的那么高。我最近很喜欢这首歌。谢谢不难的是个大神。自带最近在给我的 mini life 调歌，所以最近多听了一些歌。哇，这首歌的副歌才叫苦涩，我才叫无奈，我跟你们讲，太伤了，特别 emo。 你知道了，你又知道了，不要说话哦，小贝哦，我已经mini life 不 emo， 不 emo， 我要唱很快乐的歌的，大概开半切，还得听一下九号，我去找老师学一下，因为我现在想要唱的歌有点多，不会是一模专场。我们来一首《快乐崇拜》，九零年代的还是八零年代？总是深执了，越是浪的经过反而越沉默，太难过了，不能让我解开这枷锁，当初该怎么说才能明白我，因为有你才变得脆弱。天哪，这首歌真的最灿烂的烟火总是深执了。点上了，但是这个歌手的声音还蛮好听的，是不是叫王静文的唱歌都会很好听啊？像他们说姓林的唱歌也都很好听一样，但是我也就会唱这首歌，我只会唱副歌。在灿烂的烟火总是深坠落，越是浪的情歌反而越沉默，浪漫的歌不能让我解开这枷锁。姓林，那个林俊杰、林志炫、林忆莲、林还有什么？不会唱这首歌。刚才说到快乐崇拜，我来听一下快乐崇拜。
我记得《快乐崇拜》里面有段，哦，陈芳林整林还是乱世代。记了姓名的请跟我来，现在让我们向快乐崇拜，我的请跟我来，传开去建立一个快乐的时代。乱世代，你们背不好放松，让我来说。要不唱快乐崇拜，然后我把王秋如拉来，让他帮我重 rap。 我是在折磨谁？有什么期待？快乐你也期待一定来，与其渴望关怀，不如一起精彩，快乐会传染，请你慷慨。哇，但是这个女生还蛮高的，谢谢江慕寒的那个话，我要确定我不是整自己，而是整她。新的都跟我来，美丽而深深的时光不等待，要喊什么 ？Big boys, big girls, let's make some noise。紧裤子，紧身衣，瘦着你的身材，让我收紧，大家好，抱紧，大家好，再发两遍，发两遍啊！快乐无害，虽然快乐像个病毒，病毒会传染，这里你们还有耐心，也不能让人。谢谢天白的大神，谢谢江慕寒的玫瑰花，谢谢徐徐爱的巧克力。快乐你存在，有什么期待？快乐你的青苔一定来，与其渴望关怀，不如一起期待，快乐会传染，请你慷慨。这首歌女生也有够高的，不一定会入选我的歌单。谢谢望洋的大闪。姓名的请跟我来，现在让我们向快乐崇拜，不服的请跟我来。你们有什么推荐的歌吗？那可不是，我在练歌呢。当然要进，当然要进步啦。来念个经是说，要什么类型的？要好听的。我在 mini life 上唱玲珑塔，那怕是走过的路人都要来看我一眼呢。不，你们就说一说最近有什么，最好是稍微就是大众一点的歌，不要很小众的，因为我小众的话我想唱我自己喜欢的，所以我应该已经有偏小众的歌了。你们有没有什么最近听到的好听的大众的歌曲，传唱度比较高的？他说了一段 rap， 天上飞。您的歌单好像都挺小众的。别飞了，别飞了，我没有飞，我不飞。天上飞是谁？天上飞是怎么唱的？什么是快乐星球？什么是快乐星球？怎样啊？怎样？这是我会唱哎。粤语歌也可以啊，也可以啊。如果你想要知道什么是快乐星球的话，那我就带你研究。怎样？我会唱，还真的会唱。顽皮老板喝不醉，每天都在天上飞。我太笨，我太笨是什么歌？我知道心太软啊，我太笨，心太软。怎样？我来听一下，首歌我印象里，哦，这是，蛮低的吗？我这里天气凉凉的，哪里呢？我这里一切都变了，我变得懂事了，
我又开始写日记了，而那你呢？好阴谋啊。我这里天快要亮了，那里呢？我这里天气很炎热，那里呢？我这里一切都变了，我变得不哭了，我把照片也收起了，而那你呢？确实是我阴郁的歌，谢谢巴克斯巴斯光年的奶茶。考虑考虑这首，还有什么歌？昨日清空，我好像听过。我太笨，我先搜一下。这听起来是一首，但是是我没听过的歌。我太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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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会是吗？还挺好听的，我对他有误解，不好意思。好伤啊！你们每天都在 emo 吗？这么 emo 吗？昨日清空，我觉得我也听过这首歌，很耳熟，有段时间很火吧这首歌。怎么没歌词啊？潮汐的心滴滴答答，带着温柔又想起你呀。没听过，我感觉怎么为什么歌名这么耳熟，但打开却是我没听过的歌。探清水河，我播到三分钟，我播到十点。张云雷，啊，这个不在我的范围，这个不在我的范围啊。这位老师太专业了。苏州河，阳光下的星星，哎，阳光下的星星我好像听过。好了好了，停吧，停。星星，我觉得我绝对听过，这个封面我见过。哦，不想放，为何美的东西总叫人感伤？就怕你每次转身。我会以为看见明天的艳阳。你的歌单都好伤啊。爬进城悠悠微醺，淡淡咖啡香。这是好多年前的歌吧。恍然你又在身旁，像流星一样明亮。打开故事书翻到下一页，你说云落累了风会吹干它，我问风叹息又怎么安慰呢？你只笑笑不回答，说小姑娘别犯傻。窗外天空晴朗，也许云落累了风会吹干它，可是风叹息又怎么安慰呢？雨落又随它去吧，叫我如何放悲伤。
可以，今天就到这儿了。吻得太逼真，好，哦，啊，到点儿了。今天大家还快乐吗？听得开心吗？月弯弯，睫毛弯弯，我都是知道。睫毛弯弯，眼睛眨眨，心动的时间，真的你的泪像想要弯弯，气氛好浪漫，需要你陪伴。我听一听，主要我想找一点我原来就知道的歌，要不然这一个月练压力也有点大。好了，我们明天播主会见。夏天的风，这确实是不知道的歌。拜拜，明天见哦。摩多摩多，大家拜拜啦！谢谢轻松熊的什么什么什么呀？完蛋了，没有划走。谢谢轻松城的玫瑰花，拜拜，明天见，明天见，明天9点发车，拜拜，明天握手见，公演见。